大家好，我小张，一个男搞靓仔。目前的话，骑小电动流浪全国。昨天晚上在这个路边睡啊，昨天晚上12点多睡的，现在都快9点了。早上5点多还没天亮，醒来尿尿了一次，然后接着睡嘛。东西收拾好了，你看吧，整整齐齐的。往前面骑了2-3公里吧，来到一个镇了，格一镇了。那边有个购物广场，方便这地方。就吃这一家吧。老李雷山肉末粉炸酱面，价格表，我刚才要了个猪脚粉，猪脚粉没怎么吃过，我来了一个猪脚粉吧，没怎么吃过。广东有个东西叫猪脚面，这里是猪脚粉，挺实在的这个。这个肉，吃差不多了。刚才那个猪脚粉10块吧，味道还不错，量还挺大的。在外面整了2瓶水6块，再买点菜就可以走了。我感觉没别的买了。这里边卖菜的挺齐全的，买点蔬菜。这个牛肉蛮新鲜的。这里有个生鲜购物广场，里面卖的东西挺齐全的。整了1块牛肉，然后2根芹菜吧，一共消费33。给大家看我路线吧，我不往这个凯里走，我要往那个朗德镇雷山县方向。你看吧，前面有一段小路吧，但我看了一下，这段小路好像不陡。这里要转到这个国道243。刚才那个卖菜的老板还以为我是钓鱼的，我有那个钓鱼的气质吗？原来苗家的也喜欢吃狗肉啊！看到那个太阳光芒乍现，我有点心旷神怡啊！爱只能在回忆里完整，想把你抱进身体里面，不敢让你看见嘴角那颗没落下的泪。你看嘛，这边往广西走，天气果然好得多啊，是吧？之前老是起雾。这就是风和自由的感觉，非常的爽。到了黔东南这边确实好走，真的一天比一天好走。给大家看吧，前面是到凯里了，我的天！凯里是黔东南的州府吧？都匀我去过，还有一个叫兴义吧，那边也没去。不过不经过城区。你看吧，这边还修了这个小亭子，提供休息露营吧。贵州这边这种小亭子非常多，就算找不露营地的话，就这种地方也可以。哇，就这个路口吧，前面要转小路了，然后转到那个243国道，从这边过去要近很多，就那条小路啊，我靠，希望好走啊。海拔上来看的话，应该不是很陡。哇，你看嘛，这种转弯处的话，坡度就比较大了。不过相对于那个陕西安康的小路，这是小巫见大巫了。这一段还是很陡啊，不知怎么办了。哎呀，我靠，确实有点陡啊，刚才跑动了。哇，原来我刚好在这一小节里面，很陡。你看这一小节，前面还一小节。我想了一下，还是下来吧，从那地方撤回来了，因为太陡了，很麻烦了，还走国道算了。国道虽然远一点，但是保险的。就刚才看到了是吧？从这里到这里吧，这里就属于243国道。我本来是走这条小路直接到这里的，现在的话又从这里绕一下到这里。
这地方能近一点吗？也近不了太多，可能近5到10公里吧。又从那个地方下来了，那个小路真不能走啊，真的，万一车子坏了就麻烦了，坡度过大。你看千场村这边有很多千场嘛，还是走国道保险一点啊。那边还有风雨桥，哎，小路是真不敢走啊，还算了吧，有2段陡坡。哦，前面就是西湖路，也是243国道，就往这边左转就到了，与凯里擦边。武大郎烧饼，好亲切的感觉。到底是武大郎还是武大郎啊？还有石磨肠粉，正宗的广东的，还挺亲切的。接下来往那个雷山县的方向走了，这条路线确实看不到凯里城区。这边到处都是风雨桥啊，是吧？侗族风格。这边的坡道比较小，路也很好走。现在就直接上国道了，这边都看不到城区了。哇，这边景区不少啊，有几个苗寨景区啊。西江千户苗寨好像在哪里听过，应该很出名吧？西江巴拉河景区，这边景区好多啊。哇，那么大2顶的苗族头饰，非常霸气啊！你看这边的店面吧，有卖苗族服装的，非常复古，拍照的啥的，是吧？还有那个雷山肉蛙粉呢，都比较经典啊。还有一些民宿啊，不过现在这个季节，这个地方比较冷清。哦，那边还有好多民宿啊，是吧？酒家呀。贵州这边的旅游属性啊，我感觉是真的在全国来说都是非常的强。哦，现在路线要沿着这条河道前行了。这依然是一副炊烟袅袅的景象，有点乡愁的氛围。山都水族自治县我去过，山都啊，全国唯一一个水族自治县，山下的村子。我发现全国呀，只有贵州这边的村子才让我感觉到有一种世外桃源的感觉，非常惬意。春江水染鸭先知，这个就是少数民族村寨。不过他们本地的应该对这个不怎么感兴趣吧，估计来的也是外地人。你看嘛，那边一个阿婆吧，养的鸭子，这种氛围感呢，真的挺不错的。这个村寨从这个角度看，确实像一个小景点。这种地方体验一下，也是别一番风情。哇，那边住那么高啊？对，不是吧？那边还住那么高啊？哎，我感觉那个地方买东西很不方便。雷山县城，雷公山园区，我估计要过雷山县城了。哇，你看那个山的造型吧，像地中海一样，光秃秃的，哇，挺有意思的。看这个房屋吧，坐到这个山里面，真的林中小屋的感觉。田园牧歌，你看这边吧，到处都是苗寨，我感觉是吧？不一定非得去景区嘛。路上看看也不错啊，炊烟袅袅的感觉啊，是吧？这不也挺好的吗？雷山朗德苗寨景区，苗寨在这边非常普遍。哇，前面就是朗德镇了。进入景区啊，前面是朗德镇，是吧？这种地方叫景区吗？不是，我感觉也就是村民的一些房子嘛。这个景区跟前面那几个苗寨，我感觉看不出什么区别。哇，这里面的房屋倒是弄得挺精致的。这边都是木房子，挺有特色的。这个地方适合休闲散心。哇，这个地方弄得挺精致的。这个应该不是风雨桥吧？跟风雨桥好像有点区别。这边是苗族的村庄，侗族的应该是风雨桥。弄得挺精致的这种地方。
那边还有一个车站，全是木头房子啊，挺有特色的。看吧，这个就是木头房子，这个弄得还蛮精致的。这个路边都有个这样的一个阁楼，这个投资属实不小。哎呦，那边骑个自行车的，猛啊！哎，他走了，他看了我一下，叫了一下，然后走，太猛了吧，好严了。我以前也是骑自行车来贵州的，这里黔东南还好走一点，往北的话就难了。这边在河边还修了这么长的步行道，挺舍得投资的，马上到县城了。给大家看看吧。那边应该就是雷山县城吧，那远处大概这个情况吧。这边还举行了3D 自行车赛雷公山马拉松双11，哇，这才过去不到1个月。这个雕像什么意思啊？我看不懂，是丰收什么意思呢？蚩尤大道是传说中的蚩尤吗？中国苗族文化中心雷山，这里有一个很大的广场，但在这里搭帐篷我肯定是受不了。这边带孩子不容易啊。雷山大酒店是这里最好的酒店了。准备出县城了，这边的房屋挺有特点的，要到丹寨县之前要露营啊。这边的房子弄得挺好看的，挺精致的，古中结合的感觉。然后这边有粉店啥的，再吃点东西吧，又整饿了。你看那边的价位挺可以的，我刚才要了个炸酱面嘛，简单吃点嘛就行了。来了一碗炸酱面，哇，这个肉量地道，这么大。现在下午2点多，赶紧吃吧，晚上还要找露营地。本来想点个炒菜的，我们吃个简单的炸酱面就可以了。好吃。差不多。刚才那个炸酱面消费8元，那好像也是一家宾馆吧。那个肉量、面量还可以吧，挺实惠的，味道也还行。吃完了就赶紧走啊！今年露营地都还没有着落啊！一定要露营啊！今天牛都买了。给大家看，这里有个学校，雷山民族中学。这学校弄的，干净、简约。我给大家看吧，这边的苗寨，那边那个像蒲公英一样的东西是什么东西啊？前面他们就要上高速了，前面路应该相对难走一点了。出了一点太阳了。哇，终于透了一点蓝天了，终于看到希望了。我看到了，前面充满了光明啊！难得的光明。哇，还真的是天无3日晴啊！终于能感受到太阳的照耀了。哇，太阳终于出来了！这个太阳太猛了，这个照在这山上，哇，这颜色好看多了。哇，这会太阳真猛啊！终于出太阳了，太难得了。然后我发现路边有个这样的地方啊，今天晚上可能就在这里了，心情好多了。好久没看到太阳啊，太难得了。这边贵州真的是天无3日晴啊！真的，我发现这上面啊，不是一块这样的地方吗？非常可以啊，搭帐篷啥的。这个地方也有围墙啥的，是吧？方便，比较隐蔽。哇，这个地方不错呀！我发现这后面有人生产奥利给的痕迹啊，因为这边的话确实比较隐蔽啊，是不是非常方便？我看一下帐篷搭到哪里，有狗叫，这上面有橙子，那边的话靠近马路有点吵啊，
我感觉的话，这个石头这一块地方，看一下能不能搭个帐篷。搭这里好一点，我把车子推在那里吧。就那个地方有狗叫，但那个村子离这里有点远，不是很吵。然后下面的话有一个，这个是啥呀？是鱼塘还是什么的？有一些村子。哎，已经把车子推过来了。我研究一下这个地方能不能搭个帐篷，应该差不多可以。哇，这个帐篷搭在这里刚刚好啊，车子也给它盖住了。晚上露水比较重，这个太阳一落山的话，温度瞬间就降下来了。给大家看看今天晚上这个牛肉吧，今天买的纯瘦肉啊，这块牛肉非常漂亮。这个皮的话有点硬，这个地方多少钱不知道，反正加上这个芹菜2根很粗的，一起33，我感觉可以啊。这应该有半斤多，还挺实惠的，奢侈100吧。这点牛肉，把它切小一点。这个比猪肉肯定好吃的多，这品质还可以。吃猪肉的话容易长胖，吃牛肉的话会相对好一点。哇，牛皮确实硬啊，难怪可以做包包。今天晚上吃这一点就够了，这个地方应该差不多30块吧，真的30块钱可以吃的蛮好的。这个芹菜应该是普通芹菜吧，有点粗啊，这个有点老了感觉。西芹的话就比较嫩，一根应该差不多吧。一碗这个牛肉，一碗这个芹菜，那里还一根芹菜，一点牛肉，是吧？可以留点下次吃。这个牛肉需要腌制一下，水分去除了，加入生抽之后给它搅拌一下，这个水分一定要整干，然后滴一点油进去吧，是吧？再这样给它稍微拌一下，再这样给它拌开吧就行了。晚上准备起锅烧油了，多整点油搞里头吧。然后牛肉特别耗油啊，把这个牛肉搞里头。先把这个牛肉给它翻炒一下，先把这个牛肉先盛到这个碗里面，把这个芹菜炒里头，把这个芹菜炒出水分，往这里面整上一点盐，把它继续翻炒，把这个炒过一次的这个牛肉再搞里头。这里还有一点水，多整一点生抽进去。哇，差不多了，闻到香味了。给大家看看吧，刚好一碗呢，挺不错的。哇，这里还有一点之前没吃完的挂面，今天晚上的主食就这个。这挂面真的耐吃啊，实惠，省钱。哇，快没有火力了，不知道还能不能把这个面给弄熟啊！最近这个气罐的消耗是真大，真的，一瓶气罐2-3天就没了。往这里面整一滴生抽就行了。哇，应该差不多了，把这个芹菜炒牛搞里头。还是这样吧，外面一片漆黑，鲜明的对比。兄弟们，开饭了！不知道这个盐分够不够啊？这牛肉还是很好吃的，也不是很硬，也还行。我看他们好像都是加那个什么淀粉啊、料酒啊啥的，多整一点。按我的话，我整个生抽差不多，不想带太多调料了。那个调料整多了很容易上火的。哇，小香香好久没放了，还。盐分可以。今天的路还挺好走的，路况很不错，坡度小，路缓。明天能到丹寨，丹寨到山都那一段路我走过。好像路上有板房，
黄热没啥好的露营地，现在距离三都只有80来公里，都可以直接过三都了。三都往下面走我没走过，荔波县嘛，我走的是321国道。反正贵州这边不适合骑电动。明显的感觉到今天好暖和，不冷，骑车的感觉挺舒服的。白天最高15度吧，相当理想的温度啊。广西那边还要暖和一点吧。反正电动车受不了太冷，就是广西转一转，云南转一转，然后差不多要最冷的时候进站了。我靠，那肯定不能最冷的时候进站，可能到时候是吧，稍微缓缓嘛，因为路上有飞机房之类的啊。先到云南，广西云南那边可能会放慢一点，不用太着急。也不是非要走最遭罪的路线是吧？我知道那个有流量，但不是每个人都有。如果平台不支持你的话，你再怎么折腾自己都没有用。还是要有粉丝基础的。去年如果没把握住的，今年就比较难把握住了。反正有个粉丝基础，混个饭吃还是不难的，就搞个路费嘛，坚持走下去。现在的话没有买生用的，不需要天天买了。就是吃完之后还要等下收拾东西啊，其实一天挺忙的，真的没多少空闲时间了。今天又是难搞的一天。